这3个说法是真的吗？解决刹车异音时，太凡得到的答案会是：因为这个刹车皮材质它硬，哇，它嫩也好啦。因为你的刹车系统没有清洁，所以刹车粉尘特别的多，导致有异音。又或者是这因为车辆很新，它需要一些磨合的时间，磨合完就会好了。这3个说法是真的吗？可以说是，也可以说不是。这段期间，我们收到非常多网友私讯，想要听我们分享关于刹车异音的看法以及解决方案。我们首先要了解刹车系统的异音来源来自于摩擦、震动、材质以及周边搭配，总共这几个面向为主。我们先来讲摩擦。摩擦，碟盘跟刹车皮的摩擦，刹车皮里面的配方如果使用的金属成分越多，它的刹车力道会越强，随之而来的是碟盘对碟盘的高攻击性以及噪音粉尘的产生。那当然，如果使用的是金属材质较少的刹车皮，换来的可能会是较安静、对碟盘低攻击性或是刹车效果较弱的表现。这没有对或错，端看车主怎么取舍。第二个面向是震动，刹车的组件从卡钳、刹车皮到碟盘，固定在轮圈上，各个部位、各个关节都有可能产生细小的震动。这些震动，平常你不会感觉到它有发出声音，但在刹车的时候，任何细小的间隙都有可能在刹车能量转换的过程当中被放大出更大的声音。比如说，以 GoGo 后刹车卡钳举例，我们可以看到后刹车卡钳它的活塞是单向活塞，当它把刹车皮推出来的时候，它的刹车活塞是已经离开卡钳本体很远了，所以刹车活塞跟刹车本体中间，在刹车时候它会产生震动跟晃动。另外，刹车来令片的固定簧片这边有一个小角，有不少技师会在安装的时候，这个小角会直接压进去。其实它正确的位置应该是要确实的抵住来令片，而不是被来令片压住。为了减轻甚至是根治从摩擦还有震动这2个面向带来的异音，所以 GoPlus 跟台湾刹车皮领导品牌联谊实业鸡排刹车皮一起研发出了 GoPlus 专属的 FF Class 陶瓷复合材质刹车皮，另外还导入了特殊厚薄设计。我们的刹车皮刻意做不同的厚薄度，针对电动车系使用这颗卡钳的车辆，使用我们这个 GoPlus 厚薄刹车皮之后，可以减轻后刹车卡钳活塞推出来的幅度，从而提高刹车时卡钳活塞的稳定度，达成降低震动或是根治异音的结果。为什么我们讲有机会呢？回到一开始讲，刹车异音的来源有很多个面向，摩擦、震动、材质以及搭配的周边，所以单纯换刹车皮想要解决异音这件事情不是不可能，而是还要考虑其他的面向。如果您的碟盘已经有明显的磨损痕迹，我们会建议您于更换刹车皮的时候一并更换新的碟盘，如此也能有效的减轻异音的产生。看完了以上的分享，有没有解决了您的痛点呢？欢迎在影片底下留言告诉我。如果还想看我们分享什么，或是破坏什么，面对疾风吧，也都可以与我们联络哦。我们下次再见。